终极 X 宿舍之脑筋急转弯。哎呦，你先问我，我先问你，他先问你。好，我觉得我的太简单了。你的太简单吗？好，那我先问你，一块冰块要几个人踩？我怎么踩？几个人踩？对，冰块，一块冰块，一块冰块要几个人来踩？他才会分踩。所以要，答案是几个人吗？答案是几个人？那你讲完几个人，你要讲为什么？对，你要讲为什么？一块冰块到底要几个人踩才会分开？对，一定跟歌有关。好了，我跟你讲，跟歌没关了，没关了，一点都没关，跟歌一点都没关系。给你提示吗？那我刚刚几个人？五个人。五个人啊？五个人。啊？为什么？对，为什么？冰块，五个人踩，他会分开。答案都已经在你说的是，真的假的？还上过我们的啊？有，你全部都讲到了。因为。是人才才会分开。你要走去哪里啊？为什么变猜走越远？你到底要走去哪里？这么还要？那我换我，我先问你。好，我的先卡住。你先问我，你先问我。太难了。鸭子，坐计程车，猜一种蔬菜。鸭子，鸭子坐计程车猜一种蔬菜。蔬菜。蔬菜哈，蔬菜不是蔬果哈，蔬菜菜。哎，你骗骗我！蔬菜呀，蔬果跟蔬菜都一样啊。啊，我想到了，哎，想到了，哎，三个字对不对？不是，不是，对，三个字吗？不是三个字，不是三个字吗？蔬菜，是啊，三个字。哎呀。小黄瓜，好简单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小黄瓜。小黄，哎，这有什么好解释的？小黄，哎，我这个题目是什么题目啊？你怎么出这种题目？好，让我再提示你，四个字，一个成语。成语哦，很明显哦，这提示很大。真的假的？你们一直是我不会的话，我就很赞成。是一个成语。啊、哦！我这样就想到了，竟然是五个字吗？四个字，四个字，俚语是好的，五个字对，啊，好难啊，这个没有想，应该算我赢了吧，对不对？不要了，哎，进来进来，回进去，我们拜拜。GTV 综合台每个礼拜一到礼拜五的晚上8点钟，终极 X 宿舍，乌拉巴哈。